大家好，我是小玉。你是阿杰的？是没啊？哎，看我拿这个铲子去。我二哥和二哥在那里搞那个田，抬着那水去。妈妈，我太湿了。啊，快点！妈妈，你能不能等我？那你走快点，快上来啊！你能不能等我？能。你去不去？你说啊，走，我们去，走。快点，我就来睡觉。快点，走，快点。吓死我一跳。对没？你看，他树他们都在那里干着了。我们过去看，他们，有没有偷懒哦？快点，快点！好了，别动，去弄去。慢慢做，松松摇摇，不给汗流。哎呦，很久不干这种，哇，很累。铲的，哇！太厚了，这个铲。对吧？叫二哥找两碗扣肉补一下。你看，二哥和姐姐他们也在这里。看一下二哥，哎呦，摔跤了是呗？搞得快递搞了都傻了。哥哥的穿水谁来吧？是不是？我也穿。你都是最。好了，不扯了。去看田里面有蘑菇没？找点蘑菇来吃，快点！没有的。没有了。我以为有嘞。我看一下哪里有蘑菇。找看有没有蘑菇。也走过。那我在那边。哎呀，我们山那边有蘑菇大吗？没有嘞。没有啊。热热就背头。不高，这条高，我跟你说。要把它分成两下。这条沟之前就不通水，难怪里面囤那么多水。对吧？你现在一开的话，给它留个天吧，就差不多了。开个天，它就可以干。你要对啊，带那个妹妹回去你家睡了吧，都跟了你一天了，好吗？头疼啊！头疼。我的天，这么捣蛋，难搞。妹妹明天通通。好了，不要去那边了，那边湿湿的，回这边来。几月的？不要。我没闻到先。今天烧了一下这里枯的草上面的尘，下次就不用铲得那么辛苦了。
没有那么多了。下次开开那根鸡来了哦，二哥哦。现在打得了吗？打不了。现在十来啊，十来就好了。哎呀，再干一点就可以了。等一下，哥哥的一身都湿，要湿要脏的。干嘛有水了吧？看你来，不怕你。今天小玉，你给妈妈买的鞋鞋，给这妹妹穿不？有水。有水就不穿了，打赤脚了。这样你不要去那边呢。让你去帮二婶挖马蹄，我这两个手还痛。能做什么？哈哈哈哈哈。你看这帮小孩子，你都累。搞得一身都湿完了是没？你们，哎呀，乐乐想坐下水去了。啊！走了，回去了，太阳大了。我都不愿要你啦。有没有鱼？抓到鱼上来没有？走了，小燕，我们回去了。宝宝，你在这里睡啊。好累，你看你的鼻涕都流了。不想回家呀？那你在这里吧，我回家。我也不想回家。太阳大了，回来，回去吃东西了。来，下水。我来去。明天再来，明天再来。你去那里堆一双水鞋。姐姐那里。姐姐那里呀、啊。走啦，小雨，等一下来摔跤，看见没？回去了，不玩了。快点啊，走啦。嗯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你抽水吗？你看这个地方抽。快点回来。两个手包。我来了，回来了。